时隔不到1个星期，美国南部又传出龙卷风灾情，而这一次受侵袭的是阿肯色州，而且龙卷风出现了2次，造成数百人受伤，甚至拉响了1级大规模伤亡警报，同时超过7万的用户面临停电。龙卷风侵袭首府小石城和周边地区，人们争先恐后寻找避难所，房屋毁不成形，树木连根拔起。另一场龙卷风则是袭击靠近田纳西州的韦恩镇。根据哥伦比亚广播公司附属机构的报道，这场灾难性的龙卷风袭击小石城之后，阿肯色大学的医学院随后发布1级大规模伤亡警报，伤者暴增数百人。气象局也发布了龙卷风预警，涉及范围从德克萨斯州的东部到中南部和中西部，最北到威斯康星州的一个地区。当地大约1500万人受促准备好应对来临的龙卷风。